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个词，绿茶。哎，大家想，绿茶这么简单，不是中国的传统的茶叶吗？为什么今天讲这个单词呀？因为这个单词在中国现在还代表一种人。注意哦，不是真的茶，是一种人。这种人呢，是女人。什么意思呀？大家想一想，绿茶是不是非常的清纯、干净？这样的感觉，自然的，不复杂的。那么绿茶代表的女人是什么呢？外表清纯脱俗啊，非常清纯，实质生活糜烂，生活非常乱，非常不好，思想拜金，拜金就是只喜欢钱，只喜欢钱，装出楚楚可怜的样子，一定要是可怜，非常柔弱，不能是强壮的，很可怜，小白兔一样，但是有心计的少女。他们的样子常常是长发飘飘，直的长的头发，白色的衣服，非常清纯，人畜无害，就是对人、对东西、对动物都没有害处，看起来是一个非常好的人，可是野心很大。这里样子和心理是不一样的哦，看起来可怜，看起来无助，看起来呢没有伤害，但是他的心理是不好的，是坏的，对别人有坏的心思。所以这个绿茶呢，表示女人的时候，她是绿茶，一定是不好的意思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能看见这样的人，比如说她明明知道这个男人有女朋友了，但是呢，她还是和这个男人保持非常亲密的关系，但是她嘴上常常说，啊，你和我聊天，你女朋友不会生气吧？聊天的时候故意说女朋友不好啊，你跟我聊天女朋友不会生气吧？其实他知道他女朋友一定生气，可是他故意这么说。你女朋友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女人看女人当然知道她是绿茶了，但是男人不知道，他就会说，哦，你女朋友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要不然我们别联系啦。啊，主动说和男人不联系，其实他的心里知道男人一定会联系他。啊，你女朋友真幸福，我也想有这样的男朋友。绿茶一定会表扬别的男人，称赞他，崇拜他。啊，女朋友真好，我也想有你这样的男朋友，让男人心里有一个骄傲的感觉，有一个满足的感觉，从而就喜欢他，和他在一起。还有呢，哎呀，你这么好的男人，他怎么不懂珍惜你呀？这个一看就知道说女朋友不好的话，比如说这个男的和女朋友吵架了，他就说你这么好，这么完美，大家都喜欢你，为什么他不懂珍惜你呢？等等，这样的都是绿茶的话。比如有的时候我们见面的时候，他就会说，哎呀，你化妆真好看。我不会化妆，我从来都不化妆，我口红都不会擦呢。为什么这么说？证明自己非常的清纯，本来就这么漂亮，其实她已经化妆了，但是她故意这么说。一些这样的生活中这样的女人，我们都叫她是绿茶。所以在这里的时候，这个绿茶表示的是一种这样的人，外表清纯，但是内心野心很大，或者她的心非常不好的女人。好的，今天的内容您明白了吗？